好，我是钳子 T 台正经话 YouTube 频道，你订阅了吗？我们将在达成10万的订阅之后呢，会举办一个惊喜的彩蛋活动，到时候还会有神秘嘉宾现身哦。大家最期待哪一个神秘嘉宾来我们 T 台正经话呢？快按右下角的订阅，并且在这边留言，我们会把这个嘉宾请来现场哦。大家好，欢迎收看 T 台正经话，我是主持人钳子，来看今日最震惊。新冠肺炎的最新疫情，昨天陈时中宣布了，台湾出现了第19以及20例的感染者，这是一对兄弟党住中部，没有相关的旅游史。遗憾的是，第19例61岁的男性已经往生了。有记者问陈时中，这算不算社区感染？防疫指挥官陈时中第一时间说是，不过后来还有改口了，来听听看陈时中昨天晚上的说法。其实社区感染基本上是要社区内有连续性的人传人，而我们的这 case 是一个零星的个案，那他的相关的接触的人，尤其是医护人员，我们采检都是阴性，那有一个家庭性的一个亲密的接触，那其他目前还没有发现，那至于他在职业上面的接触者，我们发现有中港澳旅游史。那目前我们也核对他的健康的资料，也锁定了3名，那目前在查验中，所以大家不用太担心，因为这整个的情况来看起来，社区发生连续的人传人的可能性是非常非常的低。好，先介绍今天的来宾，台大医学院名誉教授高明健老师。主持人好，大家好。国民党文传会主委王玉敏，大家好。时事评论员朱学恒，各位大家好。时事评论员徐家清，大家好。刚刚听到陈时中说，这不算是社区感染，或者是社区传播，因为第一时间记者会，昨天晚上6点半那个记者会我有看哦，那时候一听到社区感染，有记者问他说这算不算社区感染，第一时间阿丢是说这算是哦，其实那时候大家就噼里啪啦在打稿子了哈，所有的即时都出来，哇，台湾爆发社区感染，听起来超严重的哦。不过大家刚才也听到我们的这个防疫指挥官说，现在还没有算是社区感染，因为没有人传人。那感染源现在都还在查证当中。这刚刚那一例61岁不幸已经往生在中部的一个租赁车的驾驶他没有出国旅游史。那在1月27号，他发生了咳嗽以及相关的症状。2月3号，他跑去医院就医，那个时候是用急诊的方式因为情况已经不是很好了那本身这位61岁的男性，他有 B 型肝炎以及糖尿病那到了2月15号，也就是在就医12天之后，他因为肺炎合并败血症。死亡了，不幸死亡了。依照我们的传染病防治法，已经被火化了。不过他在就医的这个当中，因为我们的这个防疫单位非常谨慎，已经帮他做了这个简体的采验，然后在昨天这个采验的结果出来了，很不幸的他就是这个新冠状肺炎的首例的死亡者。我们先请我们这个高教授，我们该担心吗？因为如果我们一直拘泥在所谓是不是社区感染这件事情，听到社区感染大家会害怕，因为在此之前我们都讲说大家不用担心啦，口罩也不用戴啦，因为台湾并没有社区感染。可是现在我们该担心吗？因为什么？现在很明显，这个新冠肺炎已经开始晓得有无症状或是很轻微症状就会感染。那我们台湾是还好，很早就很严密的这个做防疫，所以目前看起来好像都可以追溯到这个接触史或是旅游史。但是我相信，以前我们这个副总统也讲过，这将来会有流感化。而且以前杨志良以前前署长也讲过，将来也会流感化。我在很早的时候也就讲说，以前因为这个传染力它虽然很高，它一下子来的时候，在武汉的时候很严重，但是以后散开来的就你看到境外的这个境例里面都是比较症状轻微，是，而且死亡率也是很低，所以我想这迟早的事情。现在已经证明日本、泰国、新加坡都已经有社区的感染。我想台湾是我们教授说迟早的事情是迟早会社区感染，是因为你是无症状的会出现的时候就防不胜防，这个是这个我们这个传染病防疫的一个最大的一个挑战漏洞。是，所以我想台湾。我预测迟早都会有出现这个社区感染的现象。
可是我们守到现在是不是已经算蛮厉害？因为我记得18例哈，我们就是结冻在18例，已经大概有1个礼拜多了都没有动哈，所以我们算已经很厉害了。所以说呢，疫情指挥中心昨天宣布这2个案例呀，很多专家都说哦，其实台湾很不容易哦，有回溯式地毯式的这个扫描守住了防线。因为哦，以一般的做法来说，或者一些医疗比较没这么厉害的国家，有可能这个案例就火化了，就没有了，也不会认为它就是新冠肺炎的这个确诊的病例哦。那今天呢，包括了一个振兴医院急诊重症医学部主任蔡医师他也说很感动，这是很感动的，因为是回溯式地毯式的扫描抓到第19病例，也因此这个19病例被抓出来之后，他的亲属就是他的弟弟是第20例也被发现了。那我们刚刚也看到呢，这是61岁的哥哥因为他做的是一个应该是载送这个租赁车预约制这样的一个生意，他的职业是一个司机。那他在春节期间有搭载了3名陆港澳返台的台商，当然这3个人会被锁定被列为可能是传播源头，所以这3个人要被采检的。不过结果好像还没有出来。那包括了他同住的亲属有2个人，检验的结果就是他的弟弟确定是第20例。不过弟弟很奇怪到现在是没有症状，也没有咳嗽，也没有发烧。那没有住在一起的10个人的亲属，以及当时因为他急诊送医的60名的这些医护人员都被这个采验了，不过幸好是阴性的。另外在急诊室，因为那时候有其他很多的来急诊的人这有7个人也被采检了也都是阴性的。所以现在看起来好像还好，79人都没有症状出现，也都是阴性的，都还在清查病源所以我们的阿中部长陈时中他在第一时间宣布了这2例病例的时候，有记者在记者会上就问部长说：“那我们算是社区感染吗？”第一时间听听看部长的回应。今天新增的2名个案，其中那位就是没有旅游史也没有接触史的个案，他是不是有可能是我们社区感染的首例？应该可以这样子说。不过现在就是说他的接触史是目前我们还没有掌握到接触史，所以我们积极的做疫调，把相关可能的人员尽量不管透过我们这样的一个资讯或是监视器通联的资料等等去串联，我们希望能够尽快能够找到感染源。我们先问一下嘉清姐我们刚刚也讲到，我们的防疫做得不错那现在这位61岁的首例在台湾死亡的个案他的接触史其实还没有完完全全掌握嘛？对，因为包括他1月31号、1月27号有咳嗽，一直到他就医这段期间，他到了哪些地方去吃饭啊、聚餐啊或逛街啦，其实都不知道。2月3号到今天刚好是差不多快14天了那所以这段时间，因为他已经到那个负压隔离病房去做这个诊治了所以他基本上能够接触到的就是护理人员还有他的家人，所以他的弟弟呢很清楚的感染源是来自于哥哥那除此之外呢，2月3号之前的部分他有没有相关的跟哪些的乘客有预约？那这些通行的资料，还有这个他现在车子经过哪些地方等等之类这些东西都是在目前的资料搜索当中那所以为什么昨天这个我们的指挥官陈时中部长会说他只是顺着这个所谓记者的话说啦其实到目前为止还不能说台湾是所谓社区传播的状态那所以今天这个陈时中部长他其实又有改变他的说法了就是说在4个条件里面，只有第一点就是说他因为感染源还没有找到。所以呢，因此可能是有所谓的社区感染，但是没有社区传播这件事情是有等级的差别的。所以我们的副总统陈建仁就因此说，其实到目前为止也不需要再升级所谓的这个防疫的这个准备。那到目前的状态为止，我是观察这个反而是因为我们呢过去谨慎的态度，把过去可能的流感病例或者是像这个就是死亡案例，他又在死亡以后才被确诊的这样子
是希望能够亡羊补牢，说有没有一些漏网之鱼？那其实他已经检测了130几个案例，只有这一个例子哦是被检测出来，说他是生病了，然后之前没有用这个所谓的新型冠状病毒的这个检测方式哈。那所以这个亡羊补牢，其实可以充分的证明说，目前为止台湾的防疫的措施还是用非常高规格的一个态度在面对哦。那所以我不觉得就算这一位在台中的计程车司机啦，已经往生了，但是有没有影响这个台中的社区呢？在我看来，目前是还没有构成哦，所以大家也无需恐慌。但另外一点值得大家稍微放宽心的，就是说我们在检疫的能量上面哦，目前是到月底可以达到1300位一天对1300位。但是呢，因为我们由于谨慎，我们都希望说检测是有2次的阴性结果出来，而不是只有1次。因为1次你看看，包括那个钻石公主号，对不对？有人检1次，第1次没有啊，第2次就验出来了。那有人要连续验2次都阴性了，我们才会放心的让他回去。所以我们之前的这个有2例已经完全康复的哦，不是说他症状没有了，康复了我们就让他回家，不是，是让他再做2次的检测都是阴性没问题了，他就可以返家这个正常的生活跟工作。那所以目前为止台湾的这个医疗的管理上还是到达一个非常好的程度。那我只有提醒大家，就是说这个弟弟因为他是一个无症状的所以这个是一个很值得观察的点。但我们也更期待啦就是说，目前因为案例最多还是在中国，所以如果 WHO 的专业团体能够进去做充分的研究跟了解，知道掌握这个病毒它的这个传播到底是什么样的脉络，是在哪一段呢？是发病期才会传播，还是没有症状的时候就会传播？那这个影响的范围就会不一样所以我们是很期待说，如果中国方面能够让这个WHO 的专业团体进行更大规模的这些病例的检视跟这个研究的话，我会相信会对全世界都有很大的帮助。